降异象，十粒晶石会带嚟好运，亦或恶运？好靓嘅合桃捞，陈大虾昂直忠厚，世时一碗糖水之恩，从此情有独钟，爱在心里口难开。纪巧儿大家闺秀，外柔内刚，心仪同乡才子，期待好梦能圆。个女未过门就有咗心计啦，要续嚟咧就要浸猪笼啊！佢个肚系我噶。喂，你乱讲咩啊？喺度童贞大肚，你估圣母玛利亚咩？搵鬼信啊！仲有，全部都系我生噶，一胎生十个，认真古怪。吓，仲一晚夜就十个都长大成人，哇！妖孽定神仙啊！靓仔，十个兄弟各有出位特色。老大千里眼，为人得体，天生领导人，有牺牲精神。老二顺风耳，走失咗俾人收养，以为自己叫做万首耳，助纣为虐。老三大力三，同老二一起应贼作父，叫做万醒三，破坏力特强。老四恩皮四，孝顺挨得，追求所爱，意志力特强。老五飞天五，天生有毛有翼，天空随处飞。老六铜头六，头骨硬过铜铁，无坚不摧。老七高脚七，双脚时长时短，神行太保一名。老八遁地八，对脚似足螺旋掌，穿地而行，自卑怕事。老狗大口狗，声大气足，喂食兼大食，一口吹出强风。老十大喊十，哭声震天，喊亲就会水浸，泪水可以医人。只要你将其余八个仔卖埋俾我万大岁，我保证你两公婆享尽荣华富贵。你问到我一千次，我都唔会应承你啊！咁你留喺世上都冇乜谓嘅啫。唞下先啦，唞下先。你哋去边啊？你想点啊？点解到而家仲帮万大岁做埋啲坏事噶？放手！母爱最伟大，俾两个逆子打伤，佢哋有难，总动员都要去救。患难见真情，假夫妻擦出真爱火。好多谢你对我不离不弃，亲情最可贵，十兄弟难舍难离。宣扬忠孝之义，特技趣怪可爱，描述真爱无敌，莫失莫忘。想知道母子兄弟有冇得大团圆，就要睇晒十兄弟。